今天的这期视频中，我将一步步向您展示如何使用 Google Omni。如果你最近一直关注 AI 圈的话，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明显的趋势，就是 Google 现在已经不只是在后面追赶 OpenAI 了，而是开始疯狂推进 AI Agent， 研究那种真正的原生多模态 Any-to-Any 的输入输出。今天要跟你们深度揭秘的就是 Google Omni。Google Omni 是什么？Omni 是 Google 最新的 AI 视频创作模型。这个东西现在很多人还没意识到它到底意味着什么。它能够直接串联你输入的任何要求。什么意思呢？就是你不管给它文本、图片、视频还是音频，它都可以直接在这之上继续帮你生成视频，而且它还支持纯自然语言的后期编辑。这已经不是我们传统意义上理解的纹身视频或者纹身图片了，它是真正的 Any-to-Any 多模态系统。不管你想生成还是修改视频、音频，通通一句话搞定。最关键的是，你可以免费开始使用 Omni。目前 Google 已经把 Omni 接入了 Gemini App、Google 网页版，还有 YouTube 短视频和 Google Flow 等等。这意味着 Google 现在已经正式把 AI 视频生成直接塞进了它自己庞大的内容生态里面。大家要想明白一件事 ，Google 最大的优势是什么？不是模型，而是它手里有 YouTube 啊，这才是最恐怖的地方。别人家还在苦苦的做模型，但 Google 现在已经把生成、编辑、分发和推荐全部给打通了，这才是真正的生态级 AI。所以现在很多高阶开发者已经意识到了 ，Google 现在真正想做的，其实根本不是什么聊天机器人，而是 AI 操作系统。当然啦，它也有付费的 Paid 版本。功能和速度肯定会更好一点。我是 Terry， 我们直接开始吧。我们先来看不用花钱的免费版 Omni。首先，大家可以直接点击我在下方简介栏里的那个官方链接。进去之前，请确保你已登录 Google 账户。只要登录成功，这将带我们进入 Google Gemini 主页。注意看左边，这里有个小小的视频图标。在页面顶部，我们已经成功把 Omni 创作后台给召唤出来了。今天我们先来一个简单的打字变视频。来看下面这个输入框，在这里你可以输入想要创建的视频描述，你想让画面长什么样，直接在这里打字就行。不过 Terry 在这里送你们一个规律，你跟他描述的越详细，他最后出来的成品效果往往越好。我直接输入我的提示词，我想搞一个很有电影质感的Terry Property Company 线下店的运镜大片。现在在下方，你还可以选择创建横屏或竖屏视频。今天我就用默认的横屏选项。准备好后，点击生成图标。Google Omni 将根据您的提示创建视频提示，根据需求量，这可能需要几分钟。好了，让我们看看效果如何。大家看屏幕，这个画面的光影和质感已经很好了，对吧？但别眨眼 ，Omni 真正实力才刚刚开始。既然它是 Any-to-Any， 我们不仅能做画面，还能直接全自动戳出电影级的音频和音效。注意看，我直接在音轨这一栏输入一行字。连1秒钟的素材库都不用翻，后台1秒钟直接把音效合成进去了。Google Omni 的其中一个优点是什么呢？
就是你后续做任何修改，完全不需要每次都从头开始重新生成，直接描述你想怎么改 ，Omni 就会自动帮你更新视频。比方说，我觉得现在这个阳光明媚的下午场景不够带感，我想把它改成深夜魔幻风。来，我直接在下面输入我的修改提示词，把这个阳光明媚的下午改成夜晚场景。输入完，直接点击这里的生成按钮，我们来看看效果。用 Omni 创作，你完全可以采用这种迭代优化的方式来无限打磨，先生成一个初始视频，然后不断调教、不断完善，直到你完全满意为止。而且你不仅可以编辑它自己生成的视频，你还可以拿它来直接修改你自己拍摄的视频。注意看，点击下面的这个加号图标，然后在这里直接上传你电脑里的原视频文件。或者你也可以向下滚动到更多上传，直接从你的 Google Drive 云端硬盘里把视频素材拉过来。上传搞定之后，同样的操作，直接用大白话跟他描述一下你想怎么改、怎么补镜头 ，Omni 就会在后台自动帮你更新。最后，如果你对这个成品非常满意，直接点击这里的分享图标，它会1秒生成一个公开链接，你想分享到什么社交平台都行。或者你如果想直接拿去剪辑，点击这3个点就能直接把高清视频无损下载到你的电脑里。看到这里，我们来给今天的 Google Omni 做个小总结。大家发现没有？2026年了，时代真的变了。以前我们总觉得 AI 是个死板的打字机，你得一行行敲提示词，一遍遍去试错。但今天的实测告诉我们，未来的 AI 是一套全自动的影像和音视流外挂，它不再需要你苦苦的从头重新生成，你只要用大白话跟它迭代，跟它沟通，它就能像素级的理解你的意图，帮你把生成、后期、音效通通搞定。Google 正在下一盘大棋，它想做的是整个内容生态的 AI 操作系统。今天这期视频如果能帮你省下花冤枉钱的学费，请给 Terry 来个3连，点赞、评论、收藏，记得打开关注的小铃铛，评论区留下 Google 工具，领取全自动化副业流程图和我的自用提示词合集 PDF。立刻点进我主页里的另一支关于 Agentic AI 全自动外挂的实测视频，颠覆你对2026年效率的全部认知。